之言十日和职棒选手黄彩君举行婚礼，他也在自己的社群账号上分享多张绝美婚纱照，粉丝纷纷涌入祝福。婚礼上除了 Tiara 成员们上台致辞，只有 IU 也献上祝歌，还有新郎的表演时间大跳 Tiara 和之言的 solo 曲，把老婆逗得哈哈大笑。从宾客PO出的影片还能看到台下的 IU 边看边偷偷跟着跳，完全兴致很高昂。是温馨又逗趣，希望之言就这样幸福一辈子咯。